就有啲動作啦，喺個斜面度。You can use jump attacks to mount monsters. 望恨嘅玩家有福啦！史关制作人前排嚟到香港，宣布《望坑》下年初会登录 PS4 啊，仲有《モンスターハンター》プレイしてくれてます。先に、これ無料でのアップデートということになりますが、はい、《モンスターハンター》你今会免费提供繁中字幕嘅咧。呢次系《望坑》第一次出繁中字幕，虽然系完全免费，但只系 PS4 有。PC 同埋 Xbox 都冇噶，暂时未知会唔会同只 game 同步出。今次有啲乜嘢特别嘅功夫咧？等多啲新玩家会玩呢只游戏嘅。Quest 4に行った時ですね。とか。是我們加入了印度的聖任士啊，還有好像刀蟲的生物會帶領玩家的呢。刀蟲不是滅蟲啊，是印度那個道啊，特使。除了有刀蟲吸引新玩家之外，今次還加入了很多新元素。スリンガーの使い方としてははいはいはい、在這個遊戲裡面撿到的東西可以裝入スリンガー，例如你放石仔進去就可以做到偷石的效果的呢。另一個新裝備就是可以穿多件衣服，除了英俊一之外還有特別的用途的，可以用來引怪或者潛行。看到這些戰鬥畫面是不是覺得沒那麼血腥呢？史关新版的望坑会跌咗出血的效果啊！大家见到血的部分啊，可能会少咗事啊，但系打佢嘅时候会弹啲鳞片同埋毛皮出嚟。我觉得整体嘅爽快感系唔会少嘅咧。系咪一样爽呢？就真系玩过先知啦。而德田神就卖关子，话嚟紧可能会有 beta 或者体验版，各位嘅望坑迷就再等下啦。换生活，落科技 ，Unwell Dash K。